各位老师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们是 B05组，我们所要报告的主题是环境音效包装传播。我们的指导老师有叶婉婷还有谢翠如老师，以上是我们的组员。首先呢，我们要从环境音效开始说明，也就是氛围音乐。我们 Ambient Pop Music 也就是环境音效，我们将 Ambient Pop Music 分为 Ambient Music 还有 Pop Music 来解释。Ambient Music 它的音乐风格可以说是相当自由，它很少歌词，甚至没有歌词，它也没有特定的旋律，反而是在音乐中加入了许多自然环境的音效在里面来说故事。Pop Music 的部分，它的音乐风格比较活泼多变的，也会加入了许多朗朗上口的歌词以及显明的旋律。在现代的流行音乐又可以被商业化运作，所以我们又称之为商业音乐。整体来说，我们的 Ambient Pop 它是在 Ambient Music， 它是 Ambient Music 的元素，但是却是在 Pop Music 的架构下执行并融合。它的音乐风格听起来没有太大的起伏，但是其实里面放了许多渐进式的音乐编排。再加上电子乐还有轻摇滚的元素，创造出一种比较平静、比较放松的氛围。它是一个比较细腻的音乐类型，也就是我们所要创作的音乐类型 Ambient Pop。接下来我要介绍我们的作品名称 Vapor。Vapor 有忧郁还有烟雾的意思，它和我们的音乐给人的整体形象相符，所以我们选定了这个名字。接下来的所有作品。音乐还有影片类都是我们自行创作的。现在我们要播放的影片是我们的 Vapor 的形象预告，然后让大家感受一下我们氛围音乐的气氛。接下来是包装传播的部分，我们以币夹为主轴，我们将以来参观的人潮最为首要的传播对象。我们在经由介绍，让更多人知道我们我们的作品。然后在展场上的介绍，我们主要以网络还有实体两个部分。网络部分我们会设置我们的专属网站，以及创办 Facebook 粉丝专页，还有申请 Street Voice 还有 IndieFox 两个音乐交流平台。实体部分我们则会设计库卡、名片以及 CD。网站呈现，我们的专属网页大概是像这样子，我们会放置许多符合 Vapor 形象的主题照片，下方会有缩图，右至左轮播，点击缩图则会放大成大图。上方5个选项则是我们网页的主要5个页面。有首页、关于、故事、音乐及连结页面。在关于页面，我们就会放置我们刚刚所解释的 Ambient Pop 的内容。在故事的页面，我们则会放置我们 Vapor 的形象影片，让听者能够更了解我们 Vapor 的由来。音乐的页面也就是我们网页最重要的页面。我们预计会创作大概5首左右的曲目，我们会有下拉式选单，让听者能够选取他想要听的音乐。每个音乐页面都会有3个下滑式的主页，第一个主页则是会放置这首音乐的文字故事，往下滑呢，则会放置这首音乐的故事影片。第3个页面我们则会放置这首音乐的主题照片。而它的呈现方式呢，也跟首页一样，会右至左轮播，然后点击则会放大。
最后一个页面是连接的页面，我们一样会有下拉式选单，可以分别连接至我们的粉丝专页，还有Street Voice 以及 Vox 2个音乐平台。我们粉丝专页的呈现会像示意图这样。在上面的推广，如果我们有新曲目要发表的话，我们则会 po 文让大家欣赏我们的作品。在粉丝人数增加，我们会以按赞等我们实体作品的方式来增加我们的人数。音乐平台呈现与介绍，我们介绍第一个音乐平台是 Street Voice。Street Voice 的直译也就是街声，它会设置一个专属空间，让许多独立的音乐创作者呢，他能够有机会向世界发声。每一个的创作者都有属于自己的专属空间，就像示意图这样。第二个音乐平台 Indie Vox， 它是台湾第一个 DRM Free MP3 的线上音乐商店。同样的，每个创作者一样都会有自己的专属空间。实体商品部分，我们请龙润学同学帮我们介绍。接下来要介绍的是实体商品的部分。实体商品的部分有3种。分别是名片、库卡以及 CD。这是我们所设计的名片，设计的特色主要是材质是透明的塑胶片，因为我们想要呈现烟雾迷蒙的感觉，而透明的背景会让我们想要呈现的效果达到更好。就如同我手上这张实体名片一样，这是我们的范本。再来是我们的库卡设计，我们选用了一张主题照片摆放在库卡中，然后再加上我们的主题形象烟雾的设计，这就是我们的库卡。最后一项是我们的 CD， 里面会收录我们所创作的音乐作品。包装设计的比较特别，是以三角形的形式作为包装，主要是想要让喜欢我们音乐、想收藏我们音乐作品的人，能感到更独家设计的感觉。以上就是我们实体包装的部分。我们的报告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好，那个刚刚我们所看到的那个影片啊，所有的照片、画面，所有的音乐都是全部你们自己做的嘛，对不对？对。OK， 好，那这点当然很值得肯定啊。好，那其实因为我个人是认为是说哈，就是我想以前有跟大家提过，就是说其实现在随着这个资讯传播速度，越来越快，然后还有就是这些免费的平台 ，Facebook 等等哈。那我觉得就是其实不变的还是要把东西做得更好、更有特色，不然其实你虽然在 Facebook 传，那可能有几百个人，可是就一下就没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觉得还是要把东西做得更好。那就我刚刚看到就是你们播放你们做的那个音乐嘛，哈，那我是觉得还不错，可是不会觉得说非常深深打动人心这样子。哦，那还有包括那个视觉上面，既然你是要叫做包装设计嘛，帮你们这个做包，我觉得视觉上面也是要强一点，因为刚刚看到那个影片是觉得它有跟着节奏跑，但是好像它是在辅助音乐而已，它并不是非常的强烈吸引人。啊，如果你真的要透过这样子来行销的话，应该要把这个再做得更强一点，好不好？整个的让内容更好一点。好，谢谢老师。刚刚那个 Street Voice 也是你们自己做的网站，还是 Street Voice 是一个音乐的交流平台，它可以有很多音乐人会在上面搜寻新作品。所以你们是会把它引用进来，对不对？就是为了要宣传我们的作品。OK， 好，我想从单一的元素不管你是包装或者是设计或音乐或网站，你们每一个的单独的元素都做得不错。但是有一个东西要思考一下，因为你的题目叫做环境音效包装的传播。所以你的传播的目的是要去行销那个环境音效，假如啦，你就是包装这个，所以应该是你在你的那个其他的设计上是以那个音效为主轴，所以可能要强调说我的起始点是这个音效，那个音效你要诉求的是什么？你拿你的网站去支持这个诉求，所以而不是5个独立的元素好像放在一起。我想这个不是单独你们这一组的问题，因为大家每个人的专长不一样。可是最后你们要开会的时候，就是大家要思考一下，这中间的主轴是什么，那个主副是什么，然后这样子的话，这样才会看出那个中间的那个特效，才会整合的力量会1+1大于2啦。这样了解吧？基本的元素是不错，但是还要再思考一下那个整合性。好，谢谢。谢谢老师。
请问一下，那个你们是帮别人形象，还是帮自己创作音乐形象？帮自己创作音乐形象。所以你们有人会玩音乐？有，陆同学。对，